去参加高中比赛的时间，同到嘅组片有冇？有的传统组、流行组、抢眼组、中抢眼冲眼组，拄到嘅冲抢组，你就会点睇去嘅。有诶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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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我竟然有差唔多有60组，60场嘅比賽，你除咗聽68嘅哒哒，到阿妹有我上網示範就哒哒，我上網前4成沒哒哒，完蛋了，就是很洗腦啊，好可怕！而且用3平做的推特啦，因為中槍組嘎嘎就從台跳3台跳衝，所以那時候真的是對於歌唱比賽有一段時間會有點驚驚誒。啊，你這個好彈嘛？個歌位除了客家歌位以外，其實彈歌嘅路線懂法嘞，懂法嘞。长号8就是那個什麼 My Heart Will Go On 啊，然後突然間下頭變成噔噔噔噔噔噔，然後我的同事或者我同學說。你車子是有病是不是啊？怎麼一下老山歌，一下什麼山歌老歌，到一下變成 My Heart Will Go On？我說不可以嗎？幹做唔得。更加還會滅掉，以為冇呀。還係冇呀，還係冇呀。像我呢波時間，我做嘅東西就會見到見發，見到見到，像做沙灘，前波時間我出土我呢度好長朋友去馬來西亞，老人做交流啊，係老馬來西亞嘅客家鄉先來做互通啊，去參訪一條耳肺啦，認識一條耳腫耳炎啊，就親好教親神奇啊。啊，你去到馬來西亞，你有感覺講接觸到嘛個對你有一點衝擊嘅嘛？因為呢，同人哋腔用也算冇腔用嘅。發覺有一點衝擊，就是奇怪用客家語，因為按腔酷啊，那邊嘅客家語全部都按腔酷。係啊，我以前喺嗰度客人睇過我，佢有錢呢。可能是有部分2%吧，還是28法則的2吧，係啊。哦，你去到係種下素材啊，我可能兩個咧比頭巴來講還好過嘞啦。對，錯。所以，古時我知道做一點你知道好搞的東西、神奇的東西，我知道懂創業，做廣播啊，就會想而且會老公司建議講啊，我們公司要不要做點 open studio 啦？比方說，人家藝名記點，你做一下什麼轉播台在那邊啊？還你講，還講你做一些產品嘅話，係咪做住在村去划龍舟啊？我就想去做點還冇用的東西。你一開始係咪做廣播嘅時間，不是會接 call in？你也哈少，除非講我愛送東西啦。除非我愛老大家嘅互通嘅時候，會拜年啊，會送獎品啊，但我愛我會開，冇一般人講咧哈冇開，頭把考試會開哦。我以前22年前，台灣當畢業家下主持廣播，不是會接 call in 呢。啊，嗰度客家鄉親打來，唔通嘢話錄底係萬年呢。我講喂，叫誰？係啊，嗰件你其實係感覺好神奇，因為你同嗰度叔伯伯妹，打嘴鼓安尼。係，嗰陣時有隻東好笑嘅事情，係記得打電話來講，喂阿爸，我要聽理髮嘞，理髮嘞，好，然後不用理髮嘞，不用愛上你，永遠不後悔，不用OK，好，我嚟聽阿爸，我來聽理髮嘞，阿爸咪從未不用過嘞啦，我說好啦，我們不用其他數哦，好，聽下話題過去，提上喂阿爸，我來聽理髮嘞，我說阿爸咪佢前面不用，前面從未冇不用啊，下禮拜又繼續來理髮嘞，後來我就說，他們可是啲一張嘢都做唔到談理髮嘞哦。